不是的，走了。拓海，我真的很希望车队里有你，你考虑一下。嗯，再说了。找到属于自己的世界，只要找到属于自己的世界，人生才有意义。拓海，我想赛车才是真正属于你的世界。输了，嗯，哎，哎，先干一杯啊！你转身向北，侧脸还是很美，我用眼光去追，倾听着你的美。我，臭小子，阿木。对不起，我叫梁静，我是拓海，我想加入车队。Just so tell me
这一